大家好，这里是天阳玄机啊。如果是有八字手相面向风水方面的困惑呢，可以进行关注啊。手相学当中啊，一般最忌讳是杂文丛生啊，一般都是代表此人劳碌辛苦啊，多属于体力劳动者。但是手上的艮宫的位置啊，就是大拇指下方啊，艮震两宫啊，这地方呢，金星丘的位置，如果是出现一些啊，看似像是杂文啊，这就另当别论的啊。这种杂文呢，一般都是属于富贵之文禄，说明此人呢，勤劳踏实，不怕吃亏啊，不怕吃苦。年轻的时候，往往对工作抱有很大的热情，积极进取啊，并且呢付出最大的努力，因此呢往往在中年的时候啊，这个大运来年的时候能够咸鱼翻身啊。中年一过呢，必定富贵逐渐到来，有希望是富甲一方啊。实际上这位原主呢是读书不多啊，出来工作时间早，27岁呢存够钱创业，35岁大转之年，事业步步高升，如今也算是啊一方的这个富豪了。我们看这个小指下方呢是钱财，这个钱财位啊，这个是财运线，通常是从这个地方出来的。这个地方如果是杂文啊，一般也是属于这种钱财之文，看似这种杂文呐、啊，其实就是财运文啊。当这种杂文形成格子状，往往是横财就手啊，财运比较大的手相。男士如果是断掌的话啊，这个能力颇大，尤其适合做管理。金星环呢清晰在手啊，能够抓住机会啊，而且呢。这个发财在望，金星环就是说他的这个啊，感情线上方的，哎，就是他现在是断掌了，断掌上面他就不是感情线了，他这么一道金星环啊，这种对金钱的嗅觉非常的灵敏啊，适合理财啊，非常适合理财。女性的杂文呢，在艮宫的位置啊，也是这个是处于震位啊，艮宫之上啊，艮宫是这里啊，艮宫之上属于震宫。这个杂文呢呈现放射状，属于很不吉利的杂文啊，不仅破财伤运，而且对子女的运势也是有很大的影响啊。正宫呢杂文比较多，说明得子晚，求子艰难啊，这个是一般在30岁左右才得一个小孩，一定要好好珍惜。而且呢杂文会影响到生命线和事业线啊，运势这个容易坎坷啊，时好时坏，身体也是如此，建议早年呢做好规划，包括他艮宫的位置啊，出现这种青黑状的气色，所以说近期的运势还是不好的。好了，有关这个手相的内容呢就简单分享到这里，这里还是天阳玄机啊，如果是有八字手相面向风水方面的困惑呢，可以进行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